大家好，今天是我感染这个奥密克戎病毒的第6天。今天我来分享今天的这个我身体的各方面的感受。今天的感受和昨天相比的话，那真的是好多了。明显的症状就是还是有一点咳嗽，有点浓痰，但是呢，身体啊各个方面感觉和平常差不多了。再一个呢，食欲还不是很好。这睡眠还是很好。我就是在这个整个感染过程当中，我唯一的就是感觉就是说，我的睡眠质量一直很好。所以来讲，我觉得啊，我这个能够这么快的能够恢复过来啊，完全与这个我休息的比较好，躺平的好，也有很大的关系。至于吃的方面来讲呢，就是说呢，不管怎么样，好吃不好吃，想不想吃，什么重口味或什么，只要能够吃下去，啊，就相应来讲，就是说，只要能够吃下去的话，就尽量的多吃。所以我在这个吃的方面来讲呢，我就说我是这样做的。所以在另外一个方面来讲，就是说，我还是在这个在这个保暖呢，或者这些其他的方面来讲，我也很注意的。在家里这个卫生啊，我建议大家还是有条件的话呢，就是呢，每天啊，就是说呢，还是要消毒。具体消毒的这个方法呢，就是那个艾条呢，在这个一个房间内密封了熏个半个小时再打开。每个房间那每天要至少熏这个。如果现在艾条很难卖。我后来今天我也去问了，基本上艾条药铺已经没有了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就用搓也这个方法也很好。所以来讲呢，就是说，我觉得就是说，这个一个个人卫生方面，要注意好的同时啊，注意就是说，饮食方面啊，尽量的呢补充营养。做到这2点的话呢，我估计就是说，挺过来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你像我今天第6天了，我也感觉就是说还有鼻塞啊，还有轻微的咳嗽啊，但是呢，我就没有那个什么那个身体很重的感觉啊，或者什么其他的不舒服的感觉都没有了。所以来讲，我现在尽可能的来讲，就是说，每天向大家汇报我这个康复的这个患病和这个康复的这个过程。希望我这些过程的分享呢，能够给大家有一点借鉴，能够帮助大家在这个方面来讲不迷茫，有一些作用吧。所以来讲，就是说我今天恢复的这个样子，大家也可以看到，就是说这个并不是那么可怕的这个，但是呢，还是要注意，不要去再次交叉感染。因为毕竟来讲，这个不是个好事情，尽量不感染，是吧？好了，今天我就分享到这里，好，拜拜。